陈振杰本以为好吃懒做的他这辈子只能偷窃直到死亡，但让他没有想到的是，在三月份的那次扒窃中，他特殊的年龄引起了媒体的关注，他的人生也在晚年得以改变。针对陈振杰的这一特殊情况，当地政府曾给出过两种方案，第一种便是让他入住到敬老院，但是陈振杰的态度却让人匪夷所思。阿伯现在有700多块钱啊，我拿这个700多块钱自个在屋里搞得好，阿里他就我就没那个钱，没本了。原来按照当地的政策，陈振杰每月能够拿到714元的低保金，在这笔钱以及入住养老院之间，他只能二选一。陈振杰花过无数不属于自己的钱，但对于自己每月714元的低保金，却是视如命根，谁也不能碰。所以，他宁愿选择自己一个人居住。给我现在也来干，我就得50块钱生产。到了后天，到了中午，我又拿到200老面钱，还是可以维持下去的。再过十几天，又可以拿了700多了。陈振杰说：“尽管钱并不多，但是摸着口袋里的存折，他的心很踏实。”生活上一般是可以，比上不足，比下有余。陈振杰告诉记者，提心吊胆、朝不保夕的日子他已经过了一辈子，如今的他再也不想经历了。